回到环宇全世界，我们来看的是墨西哥会不会成为下一个新的世界工厂啊？今天顾问来特别在《金周刊》这一期啊，有一个这个标题呢，引发了大家的热议啊，就是墨西哥制造大逆袭，而且是直击现场。特别看到这个鸿海呢，就是在台湾呢，这个我们也算是这个非常龙头地位的鸿海打造小郑州的现场在墨西哥，所以大家也在关注，除了鸿海之外，包括电子五哥、代工龙头都选择了墨西哥落脚，投资金额呢，从这个十几亿啊、几十亿到100亿都有。比如说鸿海跟广达呢，他们就在墨西哥呢投资了100亿，要生产车用电子跟伺服器。另外像是和硕、英业达、伟创，还有呢这个包括像这个其他的像智深啊。还有像联德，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呢，各自投资的金额不同，但是都选择在墨西哥，要前进墨西哥。到底墨西哥有什么样的魅力？台厂为什么会选择墨西哥作为接下来他们投资生产的基地呢？顾问是好，我们简单讲哈，就是最大的原因当然是市场。那市场，我想我们先讲北美市场。一直都是全世界很重要的一个市场。我们看汽车三成，那个我自己跑了生技医药产业，医药有很多很多公司说五成的市场在美国，因为美国的消费力高，而且很多病它都要花钱医。然后这个那另外手机三成，当然大陆比它更大四成，可是美国大部分的产业 大部分的市场大概都是占全世界三分之一左右。那个是跟人口比例是 不成比例的因为它只有三亿多人嘛，全世界七十几亿人嘛，但是它的消费力高，所以它的市场是非常大的。那汽车一样，汽车两三成一定跑不掉的。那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当然就是说现在是地缘政治，那地缘政治呢造成的就是说你如果要做我的市场，你一定要来我这里投资设厂。那之前呢，尤其是我们如果 把那个范围再缩小，就是说电动车的话，电动车这个大家知道，就是说中国已经是第一大了，电池电动车都是第一大了。那美国呢当然想办法也要拱大它的这个全球的市占率嘛，所以他要求这些企业都来这个北美市场投资。那墨西哥就变成它的是一个后花园了，变成是它的一个生产制造的一个重点，而且用关税当武器。对，那而且它现在就是说他们对那个电动车的要求，就是说在你在那个他要求的很细哦，他说你要电池跟甚至是用到的原料，那个那些很多稀有的那个金属啊等等，它的原料都要求就是说是要美国的，或者是美国的有自由贸易协定签订的国家。那这个比例都是从像刚刚讲原料是要从 40%， 未来几年要增加到 80%。 所以也就是说你不照着我这样的规则去做的话，我就课你比较重的税。对，而且应该说他就要加征关税。就是说你都没有达到那个标准，我加征你关税。那你如果有来我这里投资，我们之前都讲很多次嘛，电动车你如果有符合他那个在本地制造，他还一台车还给你7500块美金。所以我请教顾问，这个报道当中有指出说2020这个七月生效的北美自由贸易协定，还有美墨加协定，就是规定这个汽车的北美自制率要达到75%，可以享有免关税的优惠。那所以呢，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包括鸿海还有电子五哥在内，通通都跑去墨西哥，而且特别是锁定在汽车电子的品项，就是因为要考量这个关税，对不对？没有错。他之前是 62.5%， 他现在又拉高到 75%。所以他其实就是用尽各种办法，就是说你不来我这里生产是不行的啦。那当然就是说墨西哥不是只有电动车汽车零组件这样的一个制造基地。是。他现在各位看一看那个好几个公司都有那个伺服器嘛。那我们黄仁勋在台湾掀起的那个 AI 伺服器的那个热潮之后， AI 伺服器也是他们在投资的一个重点。为什么？一样的 AI 伺服器一定也会牵涉到很多的资料，对不对？童子贤就是和硕的董事长呢，他在回答的时候他就分析，他说其实墨西哥的人均所得跟中国大陆是差不多的，但是因为墨西哥是身处在北美自由贸易区，所以呢这些台厂企业前往设厂呢主要是为了区域市场，而不是因为廉价劳力。所以请教文佳老师，墨西哥跟我们现在所看到东南亚
现在慢慢的大家也把重心放在越南还有南亚的印度，如果墨西哥跟越南还有印度比较起来的话，它还有什么优势呢？其实就像这个刚顾问所讲的，其实会选在墨西哥，因为最主要享受它的什么一个开放市场跟关税的问题。那所以呢，其实会选在那个地方，当然它又有别于这个越南也好，这些或者印度也好，因为它毕竟它处于怎么说北美自由贸易区哦，还有呢，它是一个所谓的跨太平洋伙伴全面经贸协定里面 CPTPP 里面的重要的成员之一。所以呢，你只要这个它这个墨西哥本身有这个所谓的区域经济整合的一个组织整合的一个利诱这个利多，所以当然都会趋之若鹜，这是一个因素。此外因素是一个地缘因素啊，就像刚主持人讲地缘因素，因为呢你知道吧，其实在中美博弈情况之下啊，其实你只要在越南啊或者在印度，就会面临到选边站的问题哦，你只要选边中国还是美国，而且那你现在把它弄到这个墨西哥，它基本是美国的后院。这美国的保护，而且美国保护之外，它能够很顺利进到美国市场哦。这个我想是，而且加上我们这个研究区域论 location 地点，就是它的交通，也方便嘛。那此外之前还有政策的支持，因为我想墨西哥政府它为了要有效去振兴它的这个它的经济，它有去学有样学院学中国的这个吧，也要企图要制造像中国一样，要吸纳更多的人物、金、情报来到墨西哥来打造一个所谓的世界的工厂这个模式。那当然了，还有最重要一个问题是说人力资源啊，因为毕竟呢墨西哥还是享有它的这个人口红利嘛。那如果说它加上它的这个所谓的 GDP 部分跟这个中国差不多，那自然而然很多条件造就的墨西哥是与众不同的一个投资环境。OK， 我们说这个商人啊或者说产业，他们的嗅觉是非常灵敏的啊。那对于这个市场呢很敏锐，所以这次呢《金周刊》报道了说，不但是台厂，连中资就是陆厂呢，也都纷纷的落脚到墨西哥去投资。2021年，中国首度跻身这个投资墨西哥前十大国家，而且他们排在第9啊。到目前为止呢，已经有将近1300家的陆商在墨西哥投资设厂，所以不只是台厂，包括连陆厂、中企，也都是因为基于地缘政治风险的考量。我想这个中国大陆跑到墨西哥投资啊，商业利益跟地缘战略应该是同时都考虑的，因为地缘战略非常明显，它倒不是分散地缘战略风险，而是一种公式的地缘战略这个作为。因为拉丁美洲就是美国的后院，那你跟美国后院这么多的国家能够建立起比较好的不管是经贸关系或政治关系，这个对美国来讲是一个很大压力，尤其在美中现在是处于竞争的态势底下。那除了刚才两位就是来宾所谈到的，就是在这个美墨加协议也好，或者是在北美自由贸易区上也好，对墨西哥的这种就是关税的减免，设厂在那边可以得到关税减免之外，我觉得我们可以放在习近平的一带一路的战略里面去思考这个问题。首先对于习近平来讲，一带一路战略从一开始大概是比较周边的国家，他会往外走，其实他们自己也指明了拉丁美洲是一带一路一个非常潜力重大的一个区域。事实上在2017年开始，他跟拉丁美洲陆陆续续21个国家签署了一带一路的备忘录，分别签的。那这21个国家最后一个是2021年的时候跟阿根廷签，但是这里面没有墨西哥。好，那我们应该这么讲，拉丁美洲是中国大陆一带一路战略向外布局的一环，而这个布局在过去5年就发生了。但是墨西哥的它的这个政治上的关系跟美国跟加拿大比较不一样，他们是这个过去在北美自由贸易区，其实他们就比较紧密，所以我觉得可能中国大陆考量这个它有一点困难，但是困难不代表它不能进去设厂，所以这一波锁定在拉丁美洲我并不觉得奇怪。那锁定在墨西哥身上，真的跟刚才就是两位来宾所提到的这个关税减免有重大关系，而跟它建立起好的经贸往来，特别是墨西哥的基础建设很落后，那对中国大陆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商机。那我想在这过程里面，最后这个它会造成地缘战略上的一个外溢效果，就是对美国产生压力。马老师有点到一个重点哈，就是墨西哥当然发展就是在那边落脚，产业要去投资的话，还有他自己自身的短板哈。不过也提到说，其实中资会进驻，当然基于经济还有战略两个重要的考量。我们就来看哈，其实《金周刊》这次也报道说，下一个阶段的难题其实就考量的就是台湾中小企业的态度哈，因为就是墨西哥在基础建设、招商政策还有供应链、行政效率
还是比较起来的话呢，是不如亚洲国家。所以回到台湾来说的话，就政府来看哈，怎么样去协助引导台湾这边的这个中小企业能够提高去墨西哥投资的意愿呢？顾问，我想其实我应该这样讲，就是台湾政府哈，当然有一些政策哈，但是我觉得今天这个去墨西哥投资这件事情哈，我们看到的现象是形势比人强。大家知道，就是说 Tesla 在墨西哥的那个宣布的那个场地哦，就是那个工厂的范围哦，是上海的20倍。嗯，也就是说，他现在很清楚，因为他事实上他在上海扩充速度，好像也经常被因为大陆本地的企业起来了嘛。是，现在这个是很现实的。大陆已经看到，就是说，反正我已经领先你了，我就不太需要你了，给的条件也不会太好。对，好、那你说墨西哥呢？当然是变成是 Tesla， 它现在的第五个超级工厂就在 Tesla， 就在墨西哥。而且墨西哥这个厂哦，是比它所有的厂哦规模都要大的。你看20倍啊，所以接下来就是说，我觉得那台商是一直都是怎样，就是大公司要你来做帮忙他做零件啊，做这个代工、啊，就像供应链当中哪一个环节，我们都会去的，对，因为商机就在那里，而且就是说。你说美中对抗，我们都知道一定是10年的事情，20年的事情。这个大的趋势的转变是没有办法。就是说，我们是直接找墨西哥谈呢，可是因为我们没有实质的外交关系啊，对不对？我们只有我们要还是要透过美方吗？马老师，您觉得？我觉得，在没有邦交底下，真的要跟墨西哥沟通比较困难。但是我一直觉得企业的活力很大，就是他们都会跑在政府的前面，不管是墨西哥或东南亚国家。所以我倒是比较觉得像民间的一些组织，像工总啊、商总，他们可能会有一些人脉在那边，或跟当地的侨社建立一些联系。我觉得也许是一个方式啦，可以协助这些还不是很熟悉墨西哥市场或他们投资方式的这些台商要进去的人，给他们一些帮助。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每周二到周六晚间9点，带您走进全世界。